给你们介绍一下我的新宠物啊，这是一只小狗，我给它起的名字叫傻狗，叫大傻狗。这大傻狗爱吃鸡蛋黄啊，对呀，快吃大傻狗。哎，真乖，这大傻狗。我家老野猫都不吃鸡蛋黄，哎。快吃大傻狗，舔干净。我感觉这大傻狗能当吃播呀，它吃的真香。哎呀，真笨呢这大傻狗。不知道它跟老野猫见面会怎么样，老野猫会不会干它？你们看看这小玩意儿，可爱吧？大傻狗，大傻狗，吃。